真一诺，浮沉中苦乐一人多。前尘如梦，岁月匆匆，繁华尽，成败终一场空。寒窗数载尽前程，富贵功名变嘲讽。回首处才知谁是英雄。望苍天，笑人间，悲恩怨，叹桑田。有戏人生死与言。望苍天，笑人间，悲恩怨，叹桑田。如林梦，把酒谈笑醉容颜。苍天笑人间，悲恩怨叹桑田，有戏人生死云烟。望苍天笑人间，悲恩怨叹桑田，如林梦，把酒谈笑醉容颜。大人回来了。啊，夫人，今天怎么回来这么晚啊？哎呀，最近文科考要开考了，内阁里边有很多事情要决断。哦，对了，夫人，你吃过晚饭了没有啊？吃过了，去把汤端过来。是。我可是很久没有看到夫人笑得如此开心了，这看的是谁的信呢？宇文来信了。哦，他有没有说什么时候回来呀？那倒没说，他只是提前在这儿给你祝寿，祝你身体康健，寿与天齐。哎呀，这个丫头啊，她爹五十大寿，在信里边就轻描淡写一带而过，真是不孝啊。回头你写信告诉她，下个月十五她爹大寿，要是再看不见她，以后啊，那就别管我叫爹了，我也没这个女儿。你笑什么？你呀，就是口是心非，嘴巴里说她不孝顺，可这心里头不知道多疼她。这女儿的脾气性格，就是被你宠坏的。哎，那你就没有宠她吗？现在看我骂她了，你便把所有的责任都推到我头上来了。宇文虽然顽皮，可他还是个孝顺的孩子。我相信你大寿那天，他肯定会赶回来的。我才不在乎呢。哎，月儿，这件衣服是今日在绸缎庄新买的吗？啊，我特地去定做的，等你大寿那天，我再穿上它。好看吗？好看。这件衣服夫人要是穿在身上，那一定是锦上添花呀。哦，对了，你知道前几天我遇到谁了？谁呀？香香姑娘，她和方林现在都在京城。哦，这件事情我倒是知道。徐天佑在京城，在滁州屡破大案，皇上命我把他调回京城，我已经在下个月请他们来赴寿筵了。是啊。我们一年一年老了，这身边的朋友也没有几个，应该珍惜每一段相聚，珍惜每一段的友情。夫人为何有如此感叹呢？你还记得海棠吗？当然记得了，他是你的老乡，也是你在京城最好的朋友。前几天我听说他得了背痈，活不多久了。哎，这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，在生死面前，每个人都显得那么的渺小，还请夫人节哀呀。
夫人，参汤来了。来，喝汤吧。好，喝汤吧。哎，夫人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事，可能是有些风寒，休息休息就好了。要不要我给你找个大夫来？啊，不用了。记住了，以后要是再不适，一定要请大夫来看。来，喝汤吧。你回来了，我还以为走错房间了呢，哪来这么多小孩啊？相公，我想过了，咱们成亲也有一段日子了，我觉得应该是时候加把劲儿祭后香灯了。不是，这祭后香灯跟这些孩子有什么关系啊？人家说了，如果找童子在床上跳过的话，寓意天丁啊。哎呀，我说香香啊，你别闹了，我这满脑子全都是公务，还有好多事儿要办呢。要不你让这些孩子到外边去玩啊。哦，孩子们乖啊，你们出去玩一会儿啊。哎，好，慢点啊，慢点跑啊。来来来，慢点跑啊。给你这个，快点。哎呀，相公啊，怎么了？我找大师看过了，将这两个开了光的椰子挂在床头，可以增强子女运呢。这椰子也能开光啊？嗯，你找什么大师啊？纯粹就是一个骗钱的神棍嘛！要我说，你别挂这儿了，万一砸着人怎么办呢？啊？哦，那就不挂了。现在是什么时候了？什么？应该，酉时了吧？都这么晚了，相公。不如咱们就寝吧。什么晚呢？这有时应该吃饭才对，我都饿着。大师说不能耽误吉时。什么吉时？我这急着吃饭才是正经事儿呢。还好我早有准备，啊，来，把它喝了吧。十全大补汤。十全大补汤？嗯，这个汤呢是我亲自熬的。而且是黑鸡子，用文火反复的敷煎，将五碗水煎成一碗水。大夫说了，喝了这十全大补汤，可以让身体更加的强壮。那祭后香灯的事就事半功倍了。我说香香，咱俩成亲之前，你说好了是跟我在一起读圣贤书的，现在怎么变得这么迷信？怎么这么三姑六婆的呢？人家只是想尽些做妻子的责任嘛，替方家传宗接代，难道这也错了？没错，没错。算了，虽然这十全大补汤费了我很多的心血，但如果相公不领情的话，那我就唯有把它倒掉了。哎，我没说不领情，你这好不容易做的，不行，我就尝尝呗。那你就把它喝了吧。啊，大人。你怎么在这儿吃面啊？我为什么不能在这儿吃面？难道在这儿吃不行吗？谁人得罪你，你找他算账去，干嘛冲我发脾气啊？哎呀，我哪有？其实今日吴松设宴，满桌都是美酒佳肴，可惜啊，我却是食之无味。我宁可回来吃碗阳春面，起码吃得舒服自在。怪不得，我还以为吴松第一道招待你的菜就是酥炸火药呢。没有什么酥炸火药，哎，倒是开眼见识了清蒸人蛇这道菜。啊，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啊？这今天啊，有一个本届科举的考生，他想要去行刺武松，结果事情败露，他当场咬舌自尽了。那考生为什么要去行刺武松啊？可能觉得整个科举已经变成武松的权力游戏了，
失去真正意义了。那单凭你一个人的力量，能斗得过吴松吗？哎，你知道，如果不瓦解吴松这个预定门生制度的话，会影响整个科考，对那些贫寒考生是不公平的。而且，朝廷也不可能凭借科举而得到真正贤能的人才。可是，你刚刚才从滁州到京城上任，现在就有所行动的话，会不会打草惊蛇？可是科举考试迫在眉睫，如果我不想办法阻止，吴松他就得逞了。可是我担心，这次你跟吴松对战，若是稍有差池的话，丢的恐怕就不只是官位。反正我早已把生死置之度外。哎，你不是说只要有你陪在我身边，我就安全了吗？那也没说会这辈子一直陪在你身边啊。不是吗？那我要是嫁人了，谁来保护你啊？要是到你嫁人的时候，我还铲除不了吴聪，那只能说明我太笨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是说我嫁不出去吗？没有，我哪有这个意思。我要是嫁不出去，我就先杀了你。哎呀，用不着杀我。要是到那时候你嫁不出去的话，那我勉为其难娶你就是了。啊，你胆敢占我便宜，我现在就杀了你。没有。有人。哎，少爷，您说您都已经为吴大人准备了那么大份贺礼了，还跑到这儿买这些平常的东西？再说了，这吴大人啊，每天都收到相同的东西，他早就麻木了。哼，我根本就不在乎他怎么想，我只想让他知道，我黄昌云已经是今非昔比了。记住啊，做生意不能太吝啬，目光要放长远点，今天多花点银子，将来啊，能赚取更大的利润。你这个笨蛋懂什么呀？以后好好学着点。是啊。哎，你小心点，别给我摔坏了，赶紧收起。哎，是。老板，你这还挺不错的。小姐，我们这一趟游江南游了几个月，回到京城又不马上回家，为什么还要住在客栈啊？我这次回来啊，就是为了要给我爹一个惊喜。老爷知道了，一定会很开心的。嗯。小姐，这个珍珠项链好漂亮啊！有什么好看的？那么普通的成色。哇，这个狮子也好漂亮啊！哎呀，这种狮子啊，咱们府到处都是。回家了，送你几对。哎，梦琪，啊，这个翡翠镯子怎么样？做工还不错，要不小姐你戴上试试。嗯，怎么样，好看吗？戴在小姐身上显得高贵成熟，不过太成熟了显得有一点老气横秋。老气横秋？嗯，怎么会呢？我觉得戴在我身上挺好看的呀，怎么会显得老气横秋的呢？你笑什么呀？有什么好笑的？哎，大小姐，你睁大眼睛好好看看啊，这件翡翠玉镯是本公子我先看上的。可是这个翡翠玉镯现在戴在本小姐的手上，它就是我的。不是，你还讲不讲理啊？啊，这买东西讲究个先来后到，还没见过你这样的人呢。你先到的，那你叫他呀，你叫他一声，你看他答不答应你。好好好好好，啊，你戴你戴，让给你了，让给你了。真是。梦琪，是不是挺好看的？戴在我身上。是不是绝配啊？小姐，你要是喜欢的话，就买下来吧。嗯。对对对对对对，买下来吧啊！趁早买下来，这翡翠玉镯配你太合适了，正是应了那句话“老气横秋”。哎呀，你戴啊，真是太合适了。你说什么你？老气横秋，让给你吧。嘿。哎，小姐，小姐，你别生气啊，小姐。嘿。老爷，黄昌云来了，下去吧。是。
晚生参见吴大人。免礼。黄长云。哦，不，我应该叫你黄老板。我们多久没见面了？哎呀，这个多久没见面，这并不重要。重要的是，我真的没有想到，大人还能惦记着我，而且我也惦记着大人，这叫做天涯若比邻。长云呐，你越来越会说话了。你呀，也别太谦虚了。你从一个小小的书童，跟在杨家大少爷后面，当你敢于担事，替我解决了贡院的问题，我便知你非池中之物。后来，你又给我献治河官米之计，我甚是欣赏啊。这充分显示了你过人的智慧。哦，大人啊，您真是过奖了，我都不敢当了。不过，这些都比不上你在柳家大小姐身上所施的手段呀，那可真是当机立断，心狠手辣呀。啊，看来这天下的事情都瞒不过大人您呐。不过这根本就不是重点，重点是还有很多东西我还要跟大人好好学习呢。这果真是士别三日当刮目相看呐。如今你的生意是越做越大，此番上京是不是想在京城大展拳脚啊？好，大人，实不相瞒，我此次进京其实是想参加您的寿宴，喝您的喜酒。哦，真的吗？啊，当然是真的。只不过我是一介白丁，不知道能不能参加大人的非富即贵的寿宴啊。哎，我吴松这个人，与人交往，只论才华，不论身份和地位。你既然这么给老夫面子，我当然是无比的欢迎。回头我吩咐下人给你安排在我的别院相助，想住多久就住多久。吴大人，再说过多感激的话就显得晚生虚伪了。不过吴大人对晚生的抬爱我将铭记于心。哎，不用客气了。这样吧，你收拾收拾，早点休息，咱们改日再细聊。多谢大人。嗯。哎，墙倒万人推，破鼓万人锤，衣服倒了台，我们还有什么戏场？就是，就算我们考中进士，二榜也好，三榜也罢，同样会遭到五党的镇压，还是难有出头之日啊。你们怎么能如此没有志气？好歹我们也是当今郡宴，即使义父不在，我们仍具实力，未必不能与吴松一斗啊。皇兄，树倒猢狲散，你看我们偌大的一个义子帮，如今只剩几人了？为今之计，我们必先团结，选出头领，寻找金主，再疏通朝中大臣，伺机而动。谁敢讥讽我们武家义子帮？皇兄，这人我认得，他就是在聚贤庄醉酒闹事的那家伙。你笑什么？我不是取笑你们武家义子帮，我是取笑你。我看你是没被教训够，皮痒痒了吧？哼！一群乌合之众，败军之将，丧家之犬。你少得意！我们教训他。好啊！你们今天要是谁敢动手的话，明天的会试都会取消资格，一个也跑不了。来呀！还愣着干什么？动手啊！干什么呢？你们都在这儿，
马上就是吴淞吴大人的大寿之夜，附近三条街道所有的闲杂人等均不可走动，你们还是速速离开吧。叛徒！呸！你说什么？哎，你们已经完蛋了。但是，我理解你的心情，我暂时不为难你。只是。 你以后最好别这么跟我说话，否则的话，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我理智说到做到。你是聋子是吧？我叫你滚！你这毫无节操的二姓家奴，就只会见风使舵，两面三刀。哎，我说你啊，不找个洞钻起来，亏死也就罢了。 你还想四处招摇，丢人现眼，真是世风日下呀！说得好！哼，给我打，给我打！等一下，在你动手之前呢，别说我没有提醒你，你要么把我当场打死，否则等我回去，我便要问一问吏部侍郎徐天佑大人，这三条街是不是归吴淞所私有？他有没有问皇上奏请禁令？他是否有这个权利？ 可以在天子脚下为一己私利，能干出封三条街这样的扰民之举。徐大人，没错，我先生方林是徐大人的幕僚，徐大人在滁州出任知府的时候，我是他的侍妓，专点刑名国法。还有啊，倘若这次考试呢，我若是高中的话，想必吏部必定会看中我的才华，不入刑部则入大理寺。 所以你最好给我记清楚，我最擅长的就是律例刑法，还有刑名法则。好，非常好，我给徐大人这个面子。你想喝茶是吧？那你就慢慢的喝，只是我可不知道这个老板还敢不敢开门。哼，我们走，不送了。 幸会啊！哎呀，王大人、李大人，等了你们很久了，恭喜恭喜！来，进去喝一杯。好，李大人啊，今天是吴阁部的大喜寿宴，怎么见了我们跟见了鬼似的？这可是大大的不吉利啊！徐侍郎是我们想请都请不到的贵宾，徐侍郎赏面光临，我们实在是不虞之喜啊！不虞之喜。 这请帖不是你们发给我的吗？怎么就不想我来了？这吴大人不是命我在这里道侣相迎吗？李大人，我也只是说笑而已。干什么呀？想躲在这儿暗算我不成吗？杜公子，你误会了，我们是来感谢你的。感谢我？你们几个是不是吃错什么了？ 我对你们有什么大恩大德，你们要感谢我啊！刚刚我们在茶馆看到都公子怒斥李治这个叛徒，我等甘拜下风。请受我们一拜。哎，这个不用谢了。我生平最恨的就是像他那种不忠不义的叛徒。不过是私人恩怨罢了，何足挂齿。自从义父被抄家，我们群龙无首，万生等人愿是都公子马首是瞻，对付吴党，为父报仇。既然是敌人的敌人，那我们就是朋友了。 理应众志成城，连成一线。好，那从今天起，我们就以公子马首是瞻。好，承蒙各位所爱，那我就恭敬，不如从命了。杜公子，我相信有你的带领，我们必定可以跟吴淞日争长短。我听说今天是那吴淞老贼延寿的大喜日子，不如我们几个去给他拜寿如何？既然杜公子开口，我们奉陪到底。嗯。哎，你那边怎么样？ 你那边又怎么样？我一说吴淞的坏话，他们就闭口不言了。你呢？哎，我更惨，只要一亮出你的招牌，人就跑光了。
看来呀，我还是认作吴松的三通好友比较上算。真是岂有此理，这世上再也没有好人了。若不是吴松的同党，就是些怕了吴松的人。哼，你以为别人都跟你似的，有个马大人在背后撑腰？连你都当了他的三通好友了，那你说我怎么办啊？哎呦，昌云兄弟，大哥，咱们这是有多久没见了？真是想死我这个做大哥的了。哎，这是你给吴大人送的礼，送的是什么呀？啊，大哥，没错，这的确是我给吴大人送的厚礼。不过里面是什么呢？先容小弟保密一下。看看你那好门生，从进门开始，一句大哥，一句小弟，士别三日，当刮目相看呢。哎，他已经不是我的门生了，现下他的一切跟我无关。黄兄弟，那我这个做大哥的就却之不恭了。从前看他的样子，憨直敦厚，现下越看越觉得他额头上写着一个尖字似的。哼，这叫相由心生。好，大哥，我还有点事，那这样吧，待会儿我们好好喝两杯。啊，好，好，黄兄弟，请。哎，你干嘛走呢？啊？他看到我们了，方先生、徐大人，没想到二位也在此。不用客套，免了吧。我不是你的先生，以后你不要用先生称呼在下。哦，在学生心里面，你还是我的先生。二位在此，我真是喜不胜喜啊。你的朋友都是走阳关道的，而你走的独木桥能走到这一步，也真是不容易啊。哼，先生，时至今日，你还是想给我上课。不过呢，学生是这样认为的：有人就可以走着阳关道，有人走着独木桥。可是我觉得这独木桥比阳关道更难走，因为需要有胆有识的人才能走得通。既然他们走不了，那只能我来走。昌云，孟子曰：“恕不可不慎。”别以为你自己择业谨慎，待人接物便都是术。如若积习难返，便误入歧途。我劝你最好回头是岸吧。啊，方先生，我现在不用回头是岸了，因为我已经到达彼岸了呀。现在想想，你上课时教我的那些什么大道理啊、孔子、孟子，对我来说都没有用。那些东西也就教教三岁的儿童而已。现在想起来，如果让学到这些东西的人去做官，我保证十天半个月，他的脑袋就一定会掉下来。心术不正，你现在已经让吴松带到奸邪之境了。方先生，我个人却认为吴大人说的有道理，反而是你说的那些孟子的道理都已经过时了，你连自己都骗不了，谈何骗得了别人呢？对了，方先生，在下还想提醒你一件事情。既然你已经不认我这个学生了，那从现在开始，你也不是我的先生。吴大人出来了，恭喜吴大人！好，谢谢吴大人，谢谢昌云了，恭喜吴大人了！好，谢谢谢谢，恭喜吴大人了，恭喜吴大人，恭喜吴大人！干嘛？你还得上去打他一段啊？石新峰啊，我哪是这样的人啊？不是吗？看你顿足捶胸的，恨得直砸桌子。那你呢？有没有勾起什么伤心的往事啊？原来如此啊！什么原来如此啊？我现在感受到了，当初啊，我特别想参加他们俩的婚宴，看看是何番景象。现下不正是此情此景吗？谢谢各位了啊！谢谢各位大人、各位同僚前来参加老夫的寿筵。来，落座吧。夫人，随我来。来来来。哎呀，方兄，徐大人，欢迎你们来参加老夫的寿筵。
徐大人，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你是第一次参加老夫的寿筵吧？哎，请你多喝几杯，务必尽兴啊！好，吴大人，在下祝贺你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哎呦，谢谢谢谢。方兄，这么多年了，我每一年都在想，如果你来参加我的寿筵，那会是怎样的一副光景？我们两人的心情又会是如何？原来如此，原来如此。啊，夫人呢？怎么没看到她？啊，她没来。是不是有喜了？所以在家养胎呀？啊，不不不不，您这里灌溉满精华，那人他不按礼数，不带她来，省去了许多麻烦。方兄，我的女儿都快赶上方夫人的年纪了，你可得抓紧呐。吴大人真是有心了。我有没有心不打紧，最重要的是你必须有心呐。吴大人放心，我会加紧脚步赶上你的。你们两个，一个是当朝阁老，一个是重臣幕僚，说起话来一点正经都没有。行了，夫人不爱听，不说了。来，方兄，我带你去见见我的朋友。哎，走。来来来，各位，来，我给你们介绍一下我的这位多年好友。请坐。玉文怎么还没回来啊？看来他赶不及回来了。果真是希望越大，失望越大呀。不过他说已经托人安排了一场余兴节目。我希望是他自己回来给我祝寿。快看，演出开始了。原来你早就知道他回来了，他让我瞒着你的，想给你个惊喜。哎呀，你们俩真是今朝，哎呦，乖女儿啊，可想死你爹我喽！整天就知道在外头游山玩水的，家都不要了啊！还好，今天啊，在我寿筵上给了我一个惊喜呀！吴大人，这就是令千金啊！啊，对对对，玉文，这是你方世伯，方兄啊，这是我闺女，她叫吴玉文。见过方世伯。哎呀，长得真像吴夫人。哎呦，那要是长得像我呀，那可就嫁不出去喽。诸位，刚才大家看到了吴大人的千金，精彩的武艺，真是三生有幸啊。接下来是由富商黄昌云黄老板相赠贺礼。哎，好，吴大人，今日是您的寿辰，小人也准备了一份礼物，望大人能够笑纳。
哦，那就打开看看。大人请看，这个是一块滇玉，在我们中原地带很难找到这么大的滇玉，啊，献给吴大人以表心意。小人请人雕刻成了飞龙在天，寓意着吴大人能够延年益寿，福如东海。好，黄公子，看得出来你花了不少人力物力才弄得到这件宝贝。可是，你可知以乾卦九五爻辞来命名此物，还送给我爹这样身份的人，却是大大的不妥。哦，吴大小姐，你果然有见地。在下真的没有想到，你对这周易和相卜还颇有研究啊。不过在下斗胆问一句，这飞龙在天，有何不妥啊？飞龙在天乃系五爻，再过一位便是上六，乾卦上六爻乃亢龙有悔。难道你的意思是说，我爹再这样下去，便到达亢龙之境？哈，吴大小姐果真颇有见识，但是我觉得你也只是一知半解。吴大人乃当朝的众相，也是谦谦君子，有胆有识，怎么可以把自己推向亢龙有悔的境地呢？你一心去解卦爻，我又何必跟你一般见识？黄昌云，你可知我朝太祖曾经明令，民间不得私用龙凤之物，罪同犯上，你可知之？可是大小姐好像漏了一点，那就是律例和民俗并不排斥。要知道民间婚嫁祭祀全是佩戴的龙凤冠，那么也有龙也有凤，如果大小姐抓住这一点不放的话，我倒觉得你有点妇人之仁了。妇人之仁，寻常百姓当然可以网开一面了，可我爹是当朝阁老，高处不胜寒，若有好事之徒以此物攻讦我爹，这祥瑞可就变成忌讳。无妨无妨，方兄，你说无妨？当然无妨，只要明天清早吴大人将飞龙在天转送到皇宫赠与皇上，万事大吉。哦，这姜还是老的辣呀。昌云，你先生果然有真才实学，你要向他多学着点啊。好，是是是，吴大人，您说的没错，这方先生的确是有智有谋，值得在下敬重。黄老板，你客气了。玉文，你坐下。哎，昌云是我的过门之客，不可无礼呀。昌云啊，你送的这份礼物老夫心领了，收下了。好，吴大人您真是太见外了。哦，吴大人还有这么多客人等着您招呼呢，这样吧，小人就先过去了。好，去吧。大人，这是要去哪儿啊？怎么了？我做何事还需向你回禀啊？人有三急，我只是想去解手。大人想要方便的话，这边请。现下不想去了。看着他，别让他乱来。是是。来来来，敬黄老板，敬黄老板，来请请请，来禀吴大人，将才来贺。哦，吴大人，晚辈准备了八副丹青，祝大人多福多寿，请大人笑纳。好画，八仙，八仙贺喜，
为什么要分成八幅呢？八仙当然是八幅了，这八幅丹青出自八位不同的名家之手，果然是力作，力作。好，收起来吧。啊，请晚生告退。这边，大人，你明知方林是爱画之人，怎么不让他多看一会儿？哼，这个我当然知道了。我和方兄多年好友，岂会不知？今日我和他近期前嫌，将来必定会多多联络。倒是我家所藏之画，一一进出，皆与方兄品赏临摹，一字不迟。啊，很眼熟，很眼熟，到底是谁的手笔呢？我这个脑子，哎呀，你看，想不起来。哎呀，我肯定能想起来，就在嘴边上，怎么就是想不起来呢？这，哎呀，这方世伯的脑子是不是有点……玉文，不得无礼。他呀，是大智若愚啊。我找到线索了，我想起来了。为什么每次都是你找到线索，而不是我呀？哎呀，因为啊，每次你见到吴宋，就跟他起冲突，然后就拂袖而去，当然找不到嘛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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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最行，看到了什么说吧。哎，八仙贺寿，我看到了。你又喝酒了，这次你连八仙都看到了。哎呀，我是说啊，有个叫江才的举生，向吴宋献了这个八仙贺寿图，这个江才。我听人说是荆轲最有望高中的人。然后呢？你想啊，今天宴会的来宾非富即贵，而这个江才区区一介举人，哪有资格赴宴？这吴松呢，居然准许他来，可是又对他十分冷漠，连黄昌云吴松都热情款待。啊，这江才献上八仙贺寿图，吴松竟然没正眼看他。生真心。